文拒接骑士电话，离开已成定局。关于欧文去哪儿，终于在今天有了实质性进展。6支球队向骑士提供了报价，分别是凯尔特人、马刺、快船、尼克斯、森林狼和太阳。原本沃神的报道中还包括热火，后者愿意拿德拉季奇跟温斯洛换取欧文，但随后被迈阿密的跟队记者莱纳德辟谣。沃神指出，骑士方面希望得到类似当初掘金送走安东尼的大手笔交易，即通过一位巨星换来即战力球星、年轻球员以及首轮选秀权。但就流出的报价方案来说，可谓是喜忧参半。欧文加盟马刺是最好选项，但没筹码，马刺的筹码基本摆在台面上。阿尔德里奇骑士不感兴趣，伦纳德不能动，管理层能拿出的就是小将莫里、防守悍将格林以及2个首轮末尾选秀权，这着实很难打动骑士的心。更别提马刺是总决赛的潜在对手之一。尼克斯更加简单，除了波尔津吉斯不准动，今年的8号秀尼利基纳跟安东尼通通拿走没事。管理层还愿意搭上1个首轮选秀权，但他们的问题在于甜瓜手握交易否决权，一心只想奔赴火箭成大事。欧文换不来德索，但骑士想要。